仙鹤已随云影渺，神针犹带月光寒。白云飞，如果你是一个有血性的人，就在我亡母灵前跪低叩头。你引我来这里，都是时候告诉我你是谁。我叫蓝小蝶。蓝小蝶？他连我的名字都没告诉你。他对你实在太好了。25年前，蓝海平就是为了救你这个亡国的公主，抌低了我和我娘亲。这25年来，我两母女历尽艰苦，走尽天涯海角，就是想找回这个抛妻弃女、背情背义契诃的人。我师父，你阿爹，亡国，哪个国家？那我是哪个？你是哪个？你真是不幸，原来白纸一张，25年来都是一片空白。如果我白云飞真的令到你家破人亡，我在你亡母面前扣三个响头。哼，没那么容易。白云飞，你以为扣三个响头就可以抵消我们25年的恩怨？太便宜你了，你欠我的我要你今日还。好，那怎么还啊？听我弹一首曲，听完之后你还可以拿个龟胆回去扬威立名。就是这么简单，那你弹吧。九州府，原有，翻嚟南海峰揾师傅。
Thank you.